爱吃爱吃真爱吃，爱吃到底是会有多爱吃。为什么常常听到有人说你好爱吃，他真爱吃。原来是爱吃鬼最爱吃。爱吃鬼乱挑食。快来吃饭了，喵喵喵！这里有你最喜欢吃的鱼哦。青菜也要吃，不可以这样啦！鱼要吃，青菜也要吃啊。嗯，你慢慢吃，我不跟你啰嗦啦。青菜有什么好吃的？我才不要吃呢。还是鱼好吃。少假心了，青菜还是要吃的。嘟嘟啊，你要多吃一点哦。狗都是要吃骨头的，哪有吃青菜的？毛毛啊，专心吃饭，不要只顾着看电视啊。啊，圆圆真乖啊。你该张嘴吃饭了吧，毛毛。做任何事情都应该要专心啊。我有在吃啊。没吃完不准睡觉啊。哼。真希望有一个爱吃鬼能来帮我。你是谁啊？我就是爱吃鬼啊。你不是就希望我出来吗？妈妈好讨厌哦，每天都要叫我吃那么多的菜，我实在不想吃。你可不可以帮我把这些东西通通吃掉啊？简单呐，不过我什么东西都吃，就是不能吃你们人类吃的食物，因为你们的食物实在是太营养了，我怕胖啊。你看我已经够胖了啊，我只有这个可以。我跟你一样最爱吃糖果了，来来来，我请你吃一颗。不行不行不行，妈妈说要先吃饱饭才可以吃其他的东西。那就赶快把饭吃了呀。可是这些都不是我爱吃的。哎呦，你还真挑食呢，像我啊什么东西都吃。但是你可不能学我呀，我的身体构造可是跟你们人类不一样。哎呦，那好过瘾啊。哇，你真爱吃。不然怎么叫我爱吃鬼呢？只是妈妈每次都要叫我吃青菜吃鸡肉还要吃水果。吃那么好还不高兴啊？你看像他们只有骨头可以吃呢。我也有青菜呀。那是妈妈的爱心，怕你营养不良，像我都是自己找东西吃，才没有人管我呢。我还是不喜欢吃，我喜欢玩，你带我去玩好不好嘛？带我去玩了。快快快快，拍一下拍一下。快快。水水，好过瘾。好吧，我带你去一个没有人会逼你吃饭的地方，你想怎么玩就怎么玩，都不会有人管你哈。耶，太棒了。你不能够后悔啊，那里没有饭没有肉也没有水果，因为我们都不吃那些东西的。我也不喜欢那些东西啊，只要有的玩啊我就不会饿了，更何况你看我还有糖果。好吗？快带我去了。好好好，拉紧我啊。好神奇哦。哟耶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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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糖你现在所看到的全部都是用糖果做的。难怪你满嘴都是蛀牙，一定是糖果吃太多了，对不对？
哇卡，你敢笑我？好好玩哦！我带你去看更新奇的东西。嗯。哇！每样东西看起来都好好吃哦。哇塞，吃糖果都不用剥啊！当然啦，你又忘记了，我们这里所有的东西都是用糖做的。还可以玩，来，我们下去玩吧。哦，你怎么了？你不是吵着要玩的吗？哇，糖果车还能动哎！当然了，太好玩了，太过瘾了。啊！哇，如果每天都能这样玩的话，就太好了。哎呦，我肚子怪怪的。不行了，我要上厕所了。哎呦，哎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不能陪你了啊，你自己去玩吧。哎呦，我要上大号了。算了，自己玩就自己玩，有什么了不起嘛？哎，先吃点糖果再说吧。哇，太棒了，有这么多好吃的糖果哎。真是过瘾呢。有点口渴了呀，只有糖果可以吃，可是很麻烦啊。我的牙齿，怎么全都掉光了？糖果吃太多了，不要不要，我好口渴又好饿。我受不了了，受不了了。我的身体怎么也变瘦了？我不要这样子，我不要吃糖了。我在做梦啊！好可怕哦！以后不能再吃糖了。哇，肚子好饿啊！哇，这饭、这青菜还有肉怎么这么好吃啊？难怪圆圆一下子就把他们吃光了。我怎么这么阿达嘛？妈妈，我吃光了，我还要吃青菜。毛毛可以了，只要你把晚饭吃完了就可以了。吃东西要定时定量。嘟嘟、喵喵，不能挑食哦，鱼肉蔬菜都要吃。来，再给你们两个每个加一粒番茄，快吃啊，这很营养的耶。爱吃鬼，爱挑食，不爱吃饭吃零食，爱吃鬼，肥嘟嘟，糖果吃多，蛀牙多。乖宝宝，不挑食，多吃蔬菜及水果，少吃零食与糖果，健康宝宝就是我。好孩子，要长高，鱼肉蔬果样样好，每天三餐都吃饱，长得高高，身体好，身体好。小朋友，吃饭的时候要专心的吃饭，请不要乱挑食哦，谢谢。